咱们再看1个钟头，如果降不下来的话，就 ECMO 带出去。上次不也是转流了200分钟，就决定 ECMO 带出去了吗？这点时间总归要的吧。慢慢来，看他本事啊。马上要1点钟了，如果这一次流量降不下去，我们就准备 ECMO。各位都同意吧？同意。好的，继续期待吧。不行，是不行，张一空，我准备先把左心插进去。可以了啊，开始 ECMO。现在病人已经和 ECMO 系统相连接了，我们给他胸前覆盖一层无菌的乳胶薄膜，接下来就要到监护室去了，就要看他后续在 ECMO 的支撑下，循环是不是能够保持稳定并进一步好转。手术做好了，情况呢要跟你介绍一下。一开胸以后，吸出了300毫升的心包积液。这么大量的心包积液，说明他的心脏的这个功能和全身的这个状态很不理想。在这个主动脉和肺动脉这个分流构建以后啊，它依赖体外循环。虽然它不依赖很高的这个流量，说明心脏还是有基本工作功能，但是就是差一口气。所以呢，我们给它连接了这个 ECMO， 用上个几天，后续要看小孩自己。手术做成功了，后期的那个恢复，在中东监护室它也是有风险性的，也不知道他能不能扛过来。希望他一切都好了。要孩玩野兔的嘛，我们带来了。哦，可以给他。平时就最喜欢玩这个，对吧？平常就喜欢这东西，就是爸爸妈妈都在这等你，希望你健健康康的出来。好的，一会儿回去我就跟他说，一会儿我上去就叫。清醒吗？不是那么清醒，但是有反应。你们自己呢也注意自己的身体，好吧？因为这个毕竟不是1、2天就能恢复的，好吧？那就先这样。爸爸妈妈给你送的卡片，等你好了起来玩好不好？然后爸爸妈妈说让你勇敢，然后等着你在外面等着你健健康康的出去啊！你加油啊！他们让你加油，听到了吗？孩子的情况呢，就是说，虽然他已经辅助了1个礼拜了，从就是右心的功能的改善上来说，每天的进步不明显，基本上跟我们第1次测的时候差不太多。